大家好，今天我讲一下怎么在 Flash 里面为动画添加声音文件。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个影片，就这样的一个影片。我现在已经把声音文件一个调用到库里面了，是拳击的一个声音，还有一个是走路的一个声音，还有一个是驾驶的声音，还有一个是被撞了的。我们现在怎么添加这个声音文件呢？我们现在来新建一个图层，就把这里删掉吧。现在我来添加这一个人的一个跑步的一个脚步声，一个到是在这一帧吧。我们插入一个插入声音，这声音是一个跑步的一个声音，就这一个声音。然后在这里是这个它的这只脚到地上的时候呢，我们再插入一个声音，还是这个声音。这个人飞进来飞拳的时候，这个人一拳打到他的时候，这里，然后这里这一个声音，我听见一个声音叫做那个，这个声音吧。然后到地上了，它踩在地上的一个声音，这里加一个声音。然后这个车子的声音，那个车子，我觉得从这里开始吧。车子声音是这就相当于你在镜头的时候，其实你没看到那个车椅子后面来了是有声音的一个驾驶的一个汽车的一个声音。然后我这里 F7也是插入一个汽车驾驶声，按这个声音。然后到这个的时候，等一下，可能输入错了，然后我在这里，我汽车的那个声音单独做一层，然后从这里开始，汽车从这里到结束，然后一个声音。这里吧，然后我在下面这个声音这个地方，下面这一层里面加了一个汽车撞人的这个撞的人刚好接触这个人的这个地方，这里加一个声音，加一个被车撞了的人的一个叫声，一个惨叫声。就这样的一个动画，就这样一个。我们先预了一下声音，然后等一下再进行一个处理。其实我们在这里还加一个声音。在这个地方我们再加一个长，然后加一个那个，等一下，我在这里加一个长。这里加一层，然后是这个红色的这个火车来的一个被打的一个拳击的一个声音，惨叫声音，这样。
啊，用了一下。好，再来一个声音。好，现在我们要处理一下这个声音的一个文件的一个设置以及属性，然后从这里这个我们把这个属性到这里，然后把结束，把后面那个去掉，只是一个单次播放，然后我把这个声音调小一点。这也是一样的。这声音的话，这里有是世界，就相当于你这个触发这个点的时候，才会有一个世界，比如说那个世界的一个到这个点，它只是声音只是播放一次，这里有一个世界重复几次，这里是有1次、2次、10次、20次。然后这里有一个循环的，就循环的话它是无限，就是不停的一个循环下去，就是一个不停的一个声音。重复的话，这里是可是一次的话，它只是触发到这个点的时候，它只是声音响一次。然后这里有世界，这里有开始，开始的时候就是你影片开始的时候。重新开始的时候，它会一个声音，这里有事件，然后停止数据流，这些我就不讲了。然后到这里的时候，我也要把这个声音，大概也是缩小一点。这个那个声音的编辑处理线，它这里有放大、缩小、缩小、放大、缩小。这里是那个什么帧数显示，这里可以预览一下。我把这个声音我调低一点。这个幅度的话，这个就是一个往下的一个，这里也处理一下。这里结束，然后到最低点吧，声音也小一点点吧，没那么大了。OK， 我再从这里等一点。来一下。
最好的就是这个车的一个声音，一个车的声音就是把它缩小一下，调一下。大概我声音截到这里吧，然后把它缩小吧，这个声音也放小一点。先运了一下。这声音就不加这个，这声音可以把它去掉。OK， 这样一个声音，过程让我运了一下。这个声音处理再短一点。我把这个声音调大一点。我把这声音稍微调大一点，感觉声音有点小。好，再运了一下。这个动画声音就添加完成了。